空调开了半个小时都不凉，这还能叫空调吗？今年给家里安了海尔劲爽大 K 空调，1分钟之内就能舒服的坐下忙自己的事了。那它的效率高在哪儿了呢？得益于它的黑科技可变分流，空调制冷制热的过程都靠冷媒流通换热器，用的是同一冷媒流路，但是制冷模式要求管路的支路少，制热模式下要求管路支路多。同一个冷媒流路就没有办法做到既多又少，兼顾两种功能，又不能做到即刻凉爽或者是快速暖和，这就有一点像固定车道无法满足不同时段的车流量一样，所以才有可变车道，高峰期也就不会堵车了。海尔劲爽大 K 空调也是这个可变思路，通过灵活的调整支路数量和管路的排布方式，做到同一个冷媒流路换热的面积不变的前提下，流路实现了从单一固定变为柔性可调。制冷时，管路的支路减少至3路，制冷量提升8%；制热时，管路的支路增加至6路，制热量提升10%。那效率肯定高，也更省电省钱了。搭载跃频直流变频科技，轻松做到15秒速冷，30秒速热，760立方每小时的超大风量，出风的面积比之前增大5%，大风口、大导板，风大也就凉得更快。担心吹空调得空调病的也请放心，空调病的诱因主要是风直吹、风太脏，这个劲爽大 K 的控风能力也是大大的提升了。这个是导风翼结构，制冷时导风板上扬5度，精准控风，凉力缓缓下沉，不直吹。另外，每年开空调之前也不用花钱找人清洗了，它自己搞定内外机清洁除菌，从根源上远离空调病，还能连接蓝牙、手机控制，颜值也在线，百搭各种家居风格，绝对是幸福生活的加分项。